嗯，叶兰，叶兰，没声音啊，好吓人！哦，我没到40级，我没有做这个叶兰的任务，但是在设定上，主角已经跟他相识。但你们状态还不错，我看也没被吓坏嘛。他怎么戴着一个骰子的这个挂坠啊？叶兰，灵光麾下的情报官。说的也是呢。哦，你们也是为了这事而来，那就省去了很多解释的功夫，跟我来吧。 穿着像一个刺客，看到了，那边是大宝团的帐篷，走，一网打尽。喂，你们是谁？来吧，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我还会怕你们？你死到临头了。你确实应该害怕一些。误入歧途的音乐家，哈？这人是个音乐家，哇！这什么技能？一下穿过去了，居然能一下穿过去啊！ 有点东西啊，还是穿的好远哦！救命啊！叫的有点晚了，差点收不住手。我知道怕了，您刚才贵手。<咳>自己交代吧，你只有一次机会，<咳>别让我追问，否则……我明白，我非常明白。您别看我是盗宝团的人，但我平时对小偷小摸的事情没什么经验。好啊，你还诉起苦来了？哎呀，我作为小偷，生活很艰难呀。 不敢不敢，我可都是实话实说。嗯，你继续。我想来想去，最后回忆起了小时候的事情。山贼吹响号角，姥姥带着我们拔腿就跑，脑子转的还挺快。我就按着记忆中的曲调试了一下。哦。刚开始只想试试看，没想到那户人家居然真的逃走了。那你其实还是有点天赋在身上的嘛。嘴边的肉岂有不叼走的道理？<笑>我现在已经知道错了。 这东西我原样给他们还回去，你是想从轻处理，或者私了，别让你在牢里过海灯节。是这个意思。小算盘倒是打得不错，可惜我最初要你坦白从宽的时候，你没有抓住机会。跟我走一趟吧，先生，把东西还了，随我找到当事人，当面赔偿下去后，我再押送你去总务司。嗯。 但这是正常的流程啊！你偷的东西怎么可能把东西还了就没事啊？你也曾是受害者，应该最能理解那份害怕的心情才对。你必须要接受惩罚，因为你做了错事。难道贪欲比你的恐惧更重要？再说，有那份才艺，找点正经活不是很能养活自己吗？您说的是。哼，我点到为止了，你之后有的是时间慢慢反思。 那劳力慢慢反思吧。顺手处理掉，我们就在此告别吧。哦了。啊，还有什么事吗？暂不清楚你们的消息来源。安全起见，回去后不必向任何人提及我。搜查和抓人原本就是你们在处理，这份功劳归给你们，并无谬误。收下它吧，我会很开心的。你干嘛突然贴这么近说话？预祝你们海灯节快乐。